昨天晚上都要给我气抽了。咋了？来，你过来来。不是你拿这个，你要动手啊，这玩意儿。你那牙能不能要？不能要都拔它。跟我牙有啥关系啊？牙刺挠我，你天天在那磨的，烦不烦人呢？我没磨牙呀。还没磨牙呢？我啥时候磨了？那家伙那声啊！我啥时候磨了？震天响啊！啊，睡觉的时候你说啊？我还说啥时候啊？那睡觉的时候我上哪儿知道去磨牙？我就问你那牙能不能要？这家伙我刚跟我姑娘哄睡放那会儿，滋，我姑娘一翻身完就醒了啊！干啥？瞅啊你！那晚上睡觉我哪知道？打呼噜，再不就放屁，这3样都让你占了。那咋整？那肚子里有虫呗？那可能打虫去。我也不知道为啥磨牙呀。一会儿吃完饭我就领你上各大医院去求医去，就非得把你这个磨牙给治好了。实在不行，睡觉的时候拿个胶布给你嘴封上，你想磨也磨不了。不耽误。我昨天连夜就我就去搜那个磨牙怎么治，或者什么药最有效。人家说让你戴牙套，然后这个牙套磨坏了之后就再买个新牙套。那么费劲干啥呀？我有一个好办法，你说我上别的地方住去，我不在家住不行啊。我是不是得轮你？我不在家住呗。是不是得轮你？那这么也行，我在这屋住，让我丈母娘上那屋住去，你仨在一起住，行不行？我还寻求打呼噜的方法了呢，连你家你丈母娘一起治。他打呼噜比我响。哎呦我的妈！在这打呼噜比我响。真是，你俩真是的，我的妈呀！像我这种又不打呼噜又不磨牙的，然后就老老实实睡觉的人实在太少了吧？啊，我就让你们这么折磨我。谁折磨你了？不是我丈母娘打呼噜，是不是比我响？那最起码他在这屋，我在那屋啊。那我在客厅我都能听着他打呼噜，哼哼的。反正我现在就首要的就是咱俩去治病去。我上客厅住去不行吗？不行。要不我在工作室住，要不我在你家住，在我丈母娘家住。不行，咱就是有病治病，咱找那些办法都没有用。源头我不在家住就完事儿了。治标不治本。我不在家住就完事儿了。你这辈子不在家住啦？孩子大了就没事了，孩子大了在这屋住了，咱俩在那屋住了。不是大不大的事，是你折磨我。本来我晚上睡觉就睡不踏实，我姑娘有点动静我就醒。你也有方法啊，咱可以有很多简单的方法啊，你喝点酒就好了。我喝酒也不行，我喝酒。你喝点酒，你迷迷糊糊的。迷迷糊糊的，我姑娘响，我姑娘有点动静，我不还是能听见。这边我就每天好像都属于浅睡眠状态，然后呢，你就在滋，哎妈烦死了！我每天都踢你，你不知道啊？我知道你踢我，气死我了，气死我！我说你踢我，我说睡一觉前你还给我整醒了，哎给我气死了！你睡正香的你踢的，我不来气啊？谁不来气啊？我有时候你打呼噜打的我实在太烦了，你不是这么的吗？我就给你挠啊那个。对你老动我还捏我鼻子，你都气死我了。那你主要是你先不让我睡觉的，我不得想一点办法吗？我得能睡着啊，没有声音我才能睡着，我有声音我一点都睡不着。你拿耳塞堵上啊？不好使。有耳塞家里，我给你找。我给你找找。我不要，就是我给你看病去。我不看，那个得花钱，我心疼。我就是倾家荡产，我砸锅卖铁，我也得把你病治好了。你不用那么费劲，就是再整一个那啥呗，我不在这屋一屋住就行了呗。那你上厕所呀？换个房子，换个三室的，我那屋打造的隔音好一点，就完事儿了呗，是不？那都是治标不治本。屋里贴一堆那个隔音棉啥的，也不用装修。就毛坯、隔音棉上墙，隔音棉入地，隔音棉贴棚。那些没有用的了，那造价太高了，就把不高治好了就完事儿了，还换什么房子呀？不挺着就完事儿了你。